只有在低潮时，才有可能在这片神秘的红树林中见到它们的身影。此时，动物们来到岸上觅食，其中既有猎物，也有猎食者。低潮也为这只雄性孟加拉虎提供了一个短暂的机会。他将借此机会巡视他的海岛海岸线。他留下气味标记，警示其他老虎不要靠近。在这里，这只大猫的生命节奏必须与潮汐保持一致。涨潮时，动物们退到红树林深处，它也必须跟随，重新消失在这片神奇的沼泽地中。我们对这里的孟加拉虎几乎一无所知，但研究人员认为，在这些偏远的岛屿上，存在近100只孟加拉虎。